Hello。哎，王飞，你这啥要去钓鱼了？啊，我去钓会鱼嘛，我也没事干。你别去了，我爸这不是说天天热了，不想打工了，这不是回来都到车站了，咱俩一会儿去接人去。这刚去了这几个月，还又打工了回来。那这天多热是干不成，我把车放过来啊，咱俩一走。你快点。事真臭，今儿接你妈的，明儿接你爸。见现在七大姑八大爷接不明白。行，捡一个去接去，我去钓鱼去。哎呀，别说我让你跑动起来，去钓鱼，好家伙，我逮住你弄死你再说。店家们可不像好人呐。吓死了！钓鱼啊，不分事儿，穷都好去钓鱼。呀，孙子也不知道是在哪儿。小玉，哎，小妹，你咋了？我上地里瞅瞅，我说刚好碰见你了，我说当天去找你了。咋了？有啥事？俺们家里边买了个房子，想装修的，我说想问你借点钱。呀，我这会儿手头也不多宽裕呀。你可以试试抖音钱包里这个放心机，打开抖音，点击我钱包放心机，点击激活额度，跟着要求申请，最高能有20万额度应急呢。到时候你发了工资及时的给人家还上都可以了。好，等我一会儿试试。好，行，我先走了啊。好。哎呀，终于到了。打开抖音，点击我钱包放心机，点击激活额度，跟着要求申请，最高能有20万额度应急呢。哎，这个位置行，就往这钓，今天绝对能钓着大鱼。跑这钓鱼了，这是。哎，这是搁这就好的。咱这钓嘞。钓了吧？你看我今儿咋收拾你？真有鬼不中！今儿我跟你说，我车给你拆坏，我叫你回不了家，该咋给我交代？成天都不说出门，说一遍遍都记不住，咋整的？我先让你拆掉，叫你车，叫你上来一看，这车里咋没人了？店家们可不像好人呐。